你一会儿吃饱了，我们搁这还饿着呢。就是你还挠挠就可挠挠这太不好吃。要是我吃你给狗吃，别扔啊！你看人家郭哥，赶紧捡给狗吃去。那外边俩狗呢？那你不，他那得咋给呀？我还喂你。那玩意儿还给狗吃。主播你自己做吧，男女平等，让妹妹做这儿播。你能播吗？你要能播来我做。啊，你播。干豆炒青椒我不行，我不会。干豆炒青椒不行。你咋不会呢？别让我爸做了，我还要吃鸡蛋炒柿子。那爸爸做的不比你妈做的好吃吗？但是去年我妈教我的，然后离婚了，我就行，到时候我指点呢，我告诉他咋做。你说你要是一不一样的，那好，我不吃咸的。完了，你老婆婆说你呢。一直播就发脾气，一直播。我又咋发脾气了？一直播就发脾气，跟我妈就知道闹我，那我妈能那样吗？啊，你妈那不那样，你妈咋样？你说说。你咋没挂小黄车？我看我能不能拍到1啊？玉凤，谢谢，今天我没挂，小葱蘸酱嘎嘎香，这葱蘸酱，妈其实蘸酱也行。蘸酱吃的。蘸酱也行。现在能蘸酱吃了。啊，就是他炖土豆干小葱蘸酱，是不是？同志。不还要是炒鸡蛋的吗？我多大肚子呀？我还是炒鸡。整860个回来。认你儿子吧。这凉菜整啥？就整个黄瓜，黄瓜末。啊，黄瓜末。黄瓜末儿能好吃吗？我也没吃过黄瓜末儿呢，就整个黄瓜。这黄我吃给了。要不吃就坏了。来切吧。中间切一点，切吧。你先把我炒那啥，妈炒干豆腐。你这一点。你那手干不干净了？没事儿，能吃就行呗。啥干不干净的？完事了。我来切葱啊！你看，他还会那啥呢？哎，干啥？我来切，我切的比你更快。行，够了，这有点够了，这有点够了，多少？菊竿连成片儿。叔阿姨，你们点红心呢？点红心，让我们上热门。孩子几岁了？8岁。9岁。啊，对9岁了啊，对9岁。这以后你记得点儿。呐，我不还以为8岁呢吗？这不过完年了吗？就是觉得应该玩的年龄这么懂事，家长一定错不了，一般都惯孩子。我奶惯了我吧？是不是奶奶？是不是奶奶？来切这个，来妈烧壶水。城市都没有这么好的生活，是不是啊？那这啥呀？小葱，小毛葱。我吃一个。别吃辣。你跟着我嚼。好吃。捏住鼻子大口吃，来。好吃。让听爸说了，你看你那嘴像哎呀！你看我妈，我跟我奶学过。
这炒菜又是一个味儿。哎，好了。你这菜是吧？有没有老汤搁点呗？有吗？有汤吗？怎么带猪肉了？对，得放汤啊，不放汤它干巴呀。姑娘，你再吃一个。辣，你让我吃。不是说不辣吗？再给你吃一颗得了，谢谢啊。给你100块钱，200，哎， 1000。不是，那咱俩吃点不辣。是，他说青椒它不辣。我吃个这玩意儿吧。再吃一个这个的。我不吃。呀，蘸着好吃。那我给你蘸点酱吃。那我拿蘸。那我我拿。别辣着。我就把这水舀子给妈妈。水舀子给妈妈。还脱血。干好，我来给妈妈取点水。小会儿。差不多行啊。那就都是实话实里的还是实话实外呀？城外。到底是哪儿的？要不你播一下吧？行，你放炮去吧。你播2分钟就行。我看你现在是2100多，2200。妈，水太多了吧？你照好了，照好了，你跟你说话啊。有个家人们说水太多了。你干啥？东北那的人你说那啥，你是叔阿姨，我来播了，你给我。啥东北那个人呐？人呀？这滚动屏幕太快了，刚我要说一下就。最后你得勾芡，你要不勾芡的话，整的就是不想白色大糊的。你不搁一会儿，我指点你妈。我不想。你要不勾芡，整的就是清汤清水的。多不多？那我炒，给我来。行了。东北绥化市里还是绥化省外的？我说绥化市里还是绥化省外？是市里的。干啥呀？绥化市里的。勾芡呢？那不等它熟了才能勾芡。看我妈又闹起来了。这我现在拍个小视频。火太大，你现在得搁点火小点。你拍个小视频去。你不搁。那哪拍视频行？手电行。火太大啊！我使坏了。别搁了，又搁了碎了。这玩意儿炒菜，我跟你说，拿勾芡来，我勾。你说吧，那你做吧，那书房你做吧，我上屋。干啥去上？回来。走了。妈妈，来，你给我播一下，我真不想播了。那我播，让你爸做。你炒的一点都不好吃。哎，我这个。这玩意儿做。给我手套。你妈手坏了。做饭这玩意儿还用那啥了？我整。你做吧。还没好吗？现在我这干土也没好，现在看回了，等2天就好了。这玩意儿妈搁多少？不知道。搁多少靴子啊？不知道。你做吧。
我来。家人们，这玩意搁多少？这粉面子搁多少？那我来给你搁。我还不用问你们用你们，问你吗？你告诉你搁一袋儿。谁说的搁一袋啊？有家人们那啥说搁一袋儿。搁多少这玩意儿？真有一家人们有说搁一半。不是，来给这爸爸这玩意儿。我来搁。再拉水，拉水。那你咋啥都要掺和？咋的？搁这吧，来吧。这铁还得照着你。来吧，你先搁这玩意儿，再搁水。你问问你妈搁多少？搁一半。做点饭真费劲。能到一半。家人们，你们看搁多少这玩意儿？来，我看看。有的人说搁一个搁这些行不行？家人们，有的说搁一袋儿，搁多少？家人们，有的说搁1两再买一瓶，没说。有的说别搁了，好不好的吗？赶紧搁吧，我不想播给我了。拿筷子，给你妈。 3球3负，来一个，筷子拿筷子。来我来搁，那我来炒。哎，来，咱俩的，你先搁了，咋比你妈做的好吃？我才不信呢！快，来，还没做完呢。来，儿子，搁了，还没搁了完呢。搁了完了，咱俩这菜必须得让它拿捏的死死的。我来搁了。我来搁了。你等一会儿，你咋就跟你妈似的？咋的？来，哎，行不行，哥？现在我不知道啊，你做吧。来，家人们瞅瞅，这是不是好了？好不好也不问你们了。是不是好了，家人们？搁多少火啊？我告诉你，就是没有媳妇照样吃饭，还没有男的呢？缺你5-8。那怎么有男的呢？来，给我往里搁。我来往里搁，你肯定做的不好吃。那你搁吧，我就是不搁。那汤都没了，还搁个屁老鸭子了？不是？来吧。妈妈，来能不能好吃啊？我爸做的，我还想吃干豆腐呢。来，能手搁点汤来。我能不能好吃啊？我爸做的。好吃。你再倒着点，太少点汤。不是，他那个不也？那没有汤，那搁啥勾芡呢？他这个不是汤吗？老得勾点酱，好像我没做过饭似的，因为我小时候经常做饭。那你做过饭，那你就做呗，你还问啥呀？你做过就饭呢？你妈是有好事儿了。到点了，别闹了。真的，我倒，做点好人吧。我真的是个好人吗？等一会儿，你不会做饭吗？那会做饭你还问啥把呀？水整没了。等一会儿，别吵了。家人们，这样是不是可以搁勾芡了？来瞅瞅。我来说。让他倒着得了。那你来吧，来你搁。那倒我不喝。来，他生气了就完了。就跟你似的，他还生气了呢。来，快点，儿子，快点！你盛啊，还我盛？哪你先别倒，你先别倒炸了，你倒别吵。儿子，快来你搁吧，现在正好。好，瞅瞅，你瞧瞧。没有水。你王学德，你瞧瞧。我搁点水。哎，别搁水了，别搁水了。你瞧瞧，你看看，这玩意儿就得做到这种程度，哎，它就好了。你看这菜给你做的，家人们瞅，那你咋整啊？是不是？那8斤。等会儿到这里水没了，完了之后就搁油。来，起来，儿子，你上屋去，来，起来，儿子，起来，儿子。
炸的鸡蛋酱啊！儿子，小凤凰，小凤凰，7点半也吃饭了，家人们，别着急。还有这没有水，我倒的水，快干了。 6口之家，咱们是6口吗？5口。哦no，5口，我大爷才6口。老上个大事儿，我还是现在在那个酱呢。这样有点微软的，这得正好几个水。太急了，就这给这个给它炸了得了。这个挺好，哎，你不行，一会儿再切点这个小毛葱呢。哎，别切了，直接就蘸酱吃就行了，直接就蘸酱吃就得了。爸爸，那大狗啥怀孕呢？你问问你爷爷，你问你爷爷大狗啥时候怀孕？爷爷，大狗啥怀孕啊？爷爷说不知道。啊？爷爷说不知道。妈，他现在死了。别了，告状。来，把手了。来吧。哎，你去放俩炮去吧。行不行？去。我还胖。奶奶，我放胖行不行？你看照着背手吧。咋不炸点鸡蛋酱啊？没有，炸点熟酱。红心呐，家人们呢，给我点到1万呐，行不行啊，老铁们呐？老铁们呐，红心呐！那红心。媳妇儿，你要点红心行不行？不要，你自己要。啊？这玩意儿为什么呢？家人呢？给点这个，哎呀，儿子，这大鸡肘给谁吃？给我奶吃。那你爷不挑理吗？给我爷一半。我爷说不挑理。小葱蘸大酱，越吃越肥胖，是不是？怎么吃饭正晚呢？回来的晚啊！来看看，这是我们家的大米饭，今天整点7+2，来吧。5+4。上来，直接给你。这一桌子做的太有食欲了，是不是啊？来，远处瞅瞅，看看这菜是不是？那烟上面了，刷一个。2盒呢吧？你都抽没了？这盒还有，一盒都抽没。真的，掉酱一下。来，家人们，马上就这几个菜，我们马上吃饭了。关注一下小薇娅朋友圈，我上这里去开播去，家人们啊，没关注的点关注。完了之后，那个如果上线上到主页给他点关注，行不行？早点晚点都得点。有想了解我们家的，了解我们楼的，我们店的，我们日常生活的。完了之后，我在那上啥话都敢说，家人们啊。完了之后给点点关注，小薇娅朋友圈行不行？完了，我马上上那里开播去啊！对，家人们关注一下。来，家人们关注小薇娅朋友圈。那个主播你爸爸得脑梗，得给他买点脑络通，经常6点去，什么事都没有。我家老头啊，经常6点去，什么事都没有。